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5月26号，星期三，欢迎大家参加王健美育观察直播2的节目。我们今天的题目有点多啊。第一个题目是拜登总统下令追查武汉肺炎病毒起源，第二个是人民币升值的原因分析，第三个是深圳2个大动作意欲何为啊？今天我有点贪心，想多讲一点，所以我要讲得快一点，但是嘴又比较笨。好，我先讲第一个，美国总统拜登5月26号发表声明指出他已经下令美国情报机构、情报组织用3个月的时间提交武汉肺炎疫情起源、病毒起源的报告。他说他已经提出针对中国的具体问题。拜登在声明中说，今年3月我要求国家安全顾问责成情报机构、情报机关提交报告，说明武汉肺炎疫情病毒的起源最新的分析包括它是否来自感染动物或者来自实验室事故。我在本月早些时候收到这份报告，并且要求进一步跟进。截止今天，美国情报机关认为病毒起源有2种可能，但并没有明确的结论。我现在要求情报机关加倍努力，收集情报，分析信息，接近一个明确的结论，并且在90天之内向我报告。作为报告的一部分，我要求进一步调查的领域包括针对中国的具体问题。我还要求国家实验室和政府其他机构共同努力，配合情报机构的工作，并向国会全面通报其工作情况。美国将继续与世界各地的志同道合的伙伴合作，迫使中国参与一个全面、透明、基于证据的国际调查，并提供所有相关证据和数据那么说了什么呢？说了3点。第一点3月份已经要美国情报机关提供报告，那么现在这个月初已经给了，那到目前为止这份报告还没有提出明确的答案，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要求情报机关再给你们3个月的时间，给出一个明确的答案。第三个，美国要求中国配合这个国际调查。其实这个声明讲的是这3件事情，什么意思呢？我们评价一下。第一，拜登总统的声明是美国启动武汉肺炎疫情追责的一个号角让美国情报机关提供报告当然是美国政府的基础性的工作也是所有政治进程的第一步。那当然你手上要有东西，我相信美国总统手上早就有东西只不过他公开讲是一回事那么为什么之前不讲之前当然是条件不成熟那么现在认为条件成熟了条件成熟，条件怎么个成熟法？我们来看看情况。为什么美国现在开始启动做这件事情？那么有几个原因第一个原因，美国的疫情在逐渐好转虽然好转的这个幅度比想象的慢你看它的这个坡度很缓，并不陡峭那么每天新报告的病例下降了 22.3% 然后每天新报告的死亡人数下降了 11.6%， 住院人数下降了 10%。 那么现在到目前为止感染率是 2.6%， 这是第一个，疫情好转。第二个，疫苗进展顺利，现在是 1.65 亿已经接受疫苗接种占 50%。那么接受2针就是完全接种疫苗的是 1.319 亿，那么占 40%。那么已经总共分发了3亿5980万剂疫苗。那么通常来说，按照以色列的情况，只要这个接种疫苗超过人口的 40%， 那么疫情会迅速下降
这是第二。第三，美国经济强劲复苏啊。这个4月份非农业就业人口是26.6万啊，新增就业26.6，那么失业率6.1啊，那么市场很失望，原来指望的是100万，结果只有26.6万，但其实是期望过高啊，期望过高，中间还有一些情况，这情况可能如果把这情况慢慢的改善，那么美国的就业会反弹的很快。这是第三。第四，美国基本上修复了和西方主要盟国的关系啊，那么尤其是在对华政策上取得了基本一致的立场。核心的2个盟友，一个是欧盟，一个是日本啊，然后是北约，然后是五眼联盟，然后是4国集团。你可以看，最近连新西兰的立场都开始改变啊，所以这第四啊，就是说，基本上从这4个情况来看，那么基本上美国现在开始启动疫情这个议题，条件基本上成熟了，这是一个方面啊。第二个方面，美国国会要求疫情追责的政治压力开始上升啊。5月12号，美国参议院司法委员会主席Graham 和率领多名共和党共同推出了2019年新冠病毒问责法案啊。那么这个法案获得了8位共和党参议员的联署支持。法案的内容指出，如果中国不配合，不全面说明导致新冠病毒这个的过程，将授权美国总统制裁中国。法案要求美国总统在60天内向国会提交一份证明，证明中国向美国或其他盟友，包括世界卫生组织啊，那么提供全面和完整的交代啊，要证明这个啊。那么法案一旦通过，就会授权美国总统实施一系列的制裁，包括冻结资产、禁止旅行、吊销签证、限制美国金融机构向中国提供贷款或者承销啊等等啊。这是一个，就是美国国会的压力开始上升啊。还有就是美国民意啊，美国疫情重创美国。包括人命损失和经济损失。那么目前美国至少有7宗因为疫情向中国政府发起的诉讼啊，其中密苏里州政府4月22号起诉这个中共和中国政府，那么说这个在中国这个防控疫情不力，导致该州居民承受巨大损失。所以民意追责啊，一个是国会的压力，一个是美国民意的压力啊。那么还有一个就是什么？还有一个就是中美关系。中美关系现在的情况是什么？中美关系现在的情况，第一，中美之间的对抗并没有缓和啊。那么3月份的中美阿拉斯加会谈，其实双方有点像开了一个这个开战宣言一样。所以双方这个对抗更加激烈，就是针锋相对、互不相让，已经就差翻脸了啊！双方就差翻脸了，基本上是话都不客气的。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中美在所有的热点问题的对抗都在升级啊，比如说台湾海峡，比如说南中国海，比如说香港，比如说新疆，比如说科技。各个领域所有的热点问题的对抗都在升级啊。那么第三，美国团结西方国家，中国开始陷入孤立状态啊。那么这是中美关系的状况。那么第五个，这一系列的迹象表明，拜登政府开始启动这个疫情追责的这个行动。当然，这不是几天的事情。也不是1、2个月的事情，这是一个很长的过程，所以它要开始启动啊。启动的一个风向标是谁？福奇。福奇是一个，我把福奇当做一个什么？当做一个风向标。福奇是一个很会见风使舵的人。
我们看看他口风，我们就大概知道这件事情啊。福奇的身份是美国过敏和传染病研究所的所长啊，那他曾经非常坚定地否认这个武汉肺炎病毒是实验室泄露的可能性，非常坚定地否认。但是他最近改口风了啊，改口风，他说我对此并不确信啊，我认为我们应该继续调查。中国发生了什么？直到尽我们所能找出到底发生了什么。夫妻说，因为我们不知道100%的起源是什么，所以我们必须寻找并进行调查。他这个话一说呢，中国就非常的愤怒。我不知道他们之间是不是有什么，就其实说这个话的人很多，很多科学家都在说，但是夫妻说中国非常愤怒啊。不知道为什么非常愤怒，除非他们之间可能有某个默契还是怎么回事。所以呢，这个《环球时报》批评福奇背叛了中国科学家。你想用背叛这个词，像什么？像他们之间有默契吧？啊，这是第一个。福奇的口风变了啊，他这个风向标，他这个叫什么见风使舵的人，他开始转口风了。第二个，《华尔街日报》，《华尔街日报》一连几天的这个关于武汉病毒研究所的这个报道，那么带动了美国整个的舆论对武汉肺炎疫情的这个病毒的起源的关注啊，而且恰逢什么呢？恰逢世界卫生大会召开啊。那么我们可以看一下啊，美国疾控中心主任瓦伦斯基在参院听证会上说，实验室泄露当然是一种可能啊 ，CDC 啊，然后是美国白宫疫情高级顾问这个斯拉维特说，我们需要查清楚此事啊，无论答案是什么，中国需要提供一个完全透明的过程，世界卫生组织需要在这个问题上提供协助啊，这是白宫。然后是白宫新闻助理萨奇5月24号他说，美国目前没有足够的信息就新冠病毒的起源做出结论，美国一再呼吁世卫支持由专家主导的对疫情起源的评估，不受干扰或者政治化。大概就是这样。所以你可以看到啊，就是说关于这个疫情追责的这件事情，现在开始进入了一个初级阶段。初级阶段是什么？就是调查，就是调查。那么现在美国现在是两条腿走路，一条腿呢是向中国和世界卫生组织施加压力，要求呢中国开放调查，让这个世卫组织派调查组去调查，提高这个透明度，这是一头。另外一头，拜登总统终于用起美国的情报机构，你想，从疫情到现在，美国的情报机构从来没有面对美国公众讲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如果美国的情报机构连这个都搞不清楚的话，那么养他们干什么？他们就是要跑到那里面去搞清楚发生什么状况。所以拜登总统上来说，他们没有答案，没有结论，我不觉得是这样，他们肯定有知道结论是什么。所以在这个问题上，我觉得美国情报机构手上应该有一些东西啊，慢慢放吧。就《华尔街日报》不就是拿着这个一些东西来往外报嘛，大概就是这样。所以这件事情，不断的有人在过去一段时间，不断的有网友提出来问我，什么时候开始美国什么时候开始启动这个追责的这个进程？现在开始了，基本条件具备了，这是一个啊。那么另外一个，我们讲讲人民币升值的原因，因为过去一段时间人民币涨得很厉害呢，我也没有时间看。我今天看了一篇文章，这篇文章叫《人民币升值：持续性与资金流入》这个作者叫黄文涛，他是中信建投证券的
首席分析师。他说的话我觉得说他这篇文章写的非常的好，我呢就把它拿过来我稍微的删减一下，因为有点长，我就告诉大家这篇文章的结论，我同意他的结论就是大概就是一件这样的事情，因为一直有网友问这件事情，所以我想，这个说的非常的正确那我这里要明谢一下，我要声明一下这篇文章的观点和论据都来自于黄文韬的这篇文章那么他这么说，他说这5月25号，这个美元对人民币离岸价击穿 6.4 的关口这是2018年以来的首次。背景是什么？背景是大宗商品的涨价，然后中国出口强劲，然后外资流入这个特殊背景就这3个条件。那么人民币对美元的升值引起市场关注。他说我们尝试回答几个核心问题。第一个，升值的原因那么美元走弱是主因人民币升值幅度远远小于美元指数的跌幅，而对于非美元的主要货币，人民币整体呈现贬值。这话说的有点文绉绉大概是什么意思？大概就是说，人民币对美元升值的原因，主要的原因是因为美元在贬值，人民币对美元的升值幅度低于美汇指数或者叫美元指数下跌的幅度他截取了几个美元指数的关键节点进行统计，一个是2020年的3月中旬，美元指数触及102的高点，然后就开始下跌，从2020年的3月开始下跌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到2021年的3月底，美元指数阶段性的反弹到93点高位，然后又开始回落这是2个高点。那么到了2021年5月以来，美元一度跌破，美元指数一度跌破90点的关口，所以呢，美元指数在3个阶段分别贬值了12.5%、2.7%、1.6%。好，人民币对美元升值，同时在这3个阶段升值了 9.3%、升值了 1.8%、升值了 0.7%， 分别都少于刚才讲的那3个点。那么也就是说，人民币升值的幅度明显是低于美元贬值的幅度。所以结论就是人民币升值主要是基于美元的贬值。为什么会得出这个结论呢？因为人民币对于欧元、对于英镑、对于加元、对于澳元、对于日元等货币整体贬值为主，因为这些货币相对美元都在升值，因为美元贬值嘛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人民币对美元变动基本上是美元走弱带动的而国内经济的基本面、疫情恢复对人民币的支撑并不明显这是一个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未来会不会继续升值？那么由于汇率走势是美元主导，就是说美元涨了，那么人民币就会贬值；美元贬值了，人民币就升值。所以中国国内的基本面并不是问题的核心美元弱势意味着人民币大概率会强势。所以呢，以上的这个分析呢，不在于判断汇率变动是否是主动的成分，而是在于确定驱动力不在中国国内，而在于美国。所以人民币贬值也好，人民币升值也好，核心的问题是在于美国。那么近期美元走弱有个大背景是什么呢？就是美国疫苗接种和经济重启逐渐接近尾声基本上已经开始，就是这件事情的话题已经接近尾声，因为已经快要实现了。那么欧洲和新兴市场
疫苗接种明显提速，然后双方复苏的差距正在减少，所以全球将真正进入真正意义上的这个共振复苏，就不是美国单独一个国家的复苏，而是共振复苏，其他都在复苏。所以这就意味着什么呢？这就意味着美国大概率会维持在一个弱势区间，所以人民币呢也很难扭转强势的格局。这就是，所以你可以看到，他的文章认为，过去一段时间人民币的强势是被动强势，这是第二点。第三点就是关于外资会不会流入。他说，从历史数据来看，流入国内股市和流入国内的债市就债市主要是国债市场，那企业债基本上外资不流入，只流入国债市场。所以流入国内的股市和债市，它的外资的行为有一定的差异啊。那么流入股市的外资对汇率敏感度低一点，流入债市的外资则比较看重这个汇率啊。那么逻辑上来说，那么本币升值有利于外资流入套利啊，你升值嘛，升值呢，那流入套利。但投资权益资产就是股市啊，并不明显，就是说，投资股市的资金对这个汇率的这个波动感觉不敏感，但是对套利，就是大部分进入中国的债券市场都是低风险，至少是低风险套利。所以呢，从趋势上看，人民币升值或者贬值的阶段，并不一定对应外资的大幅流入或者是流出。比如说2017年人民币大幅升值，那么外资流入加速，迹象不明显啊，就是说2017年人民币升值，外资并没有流入。2018年人民币大幅贬值，外资流入也没有明显放缓，所以基本上跟它的关联度并不高。所以呢，当人民币对美元趋势性升值时，外资配置国内债券步伐会逐步提速，而当人民币对美元趋势性贬值时，外资配置速度容易放缓，中间会有1个季度左右的时间的滞后。从这个角度上来看，那么人民币维持强势啊，尽管流入规模在年初以来屡创新高，但债市短期不会面临太大的外资减速的压力，这就是他的结论。基本上我是同意的啊，这是非常 make sense 的看法啊，所以我向大家报告一下，因为之前不断的有人问这个问题，我也没有太多的时间去整理。那么他这篇文章整理的非常的清晰啊，我很同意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深圳最近发生2个大动作，第一个动作是什么？房地产按揭利率啊，5月份以来，深圳各大银行房贷利率明显上升啊。那么四大银行大家知道，工商、农业、建设，中国啊，四大银行首套、二套房贷利率已经升到了5.1到5.6，比4月份分别上升了15个和35个基点。那么这一轮利率的上调是从5·1长假之后开始的，是深圳建行率先上调利率啊，其他银行跟进。那么这是一个大动作啊，这个大动作对房地产市场影响很大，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从市场的数据来看，深圳近期二手房成交低迷，的原因是什么？成交低迷原因是深圳市政府推出了一个二手房参考价制度，就是深圳市政府公布全市这个多少套住宅3595个住宅小区的
参考价，要求所有的地产中介在公布这些楼盘的时候，楼盘的挂牌价的时候，不能超过这个他公布的这个参考价。这样一来导致的后果是什么？这样一来导致的后果就是这个市场没办法知道真实的价格而且双方的成交一下子降了下来。平时深圳一个月成交大概是1万套左右，现在跌到了4000到5000套，就跌了一半以上。双方买方跟卖方现在处于一个这个博弈的状态，而且深圳还出现了一个什么用水果来标价就是叫什么一个榴莲代表1000万，一个香蕉代表100万。那么你看的那个地产中介就这个你看到这个挂的牌就很搞笑，一个多少多少平方多少多少房，然后后面2个榴莲1个香蕉2100万，就这个意思这最近在网上爆出来很搞笑。这个政府把这个老百姓逼成什么了逼成还去查处了。所以这个真的是这就中共喜欢参与市场。这是第一件事。第二件事情，深圳市政府5月26号深圳发改委发布《深圳市户籍迁入若干规定》征求意见稿，调整什么？大幅调整这个落户的条件，就是移民门槛。深圳以前叫来了就是深圳人，那么门槛很低，深圳的这个入户的门槛相对是比较低的。那么现在有3个调整，3个调整。第一个，学历型人才学历人才由这个专科调整到本科然后技术型人才要求调整为中级职称加这个大专，技能型人才要求技师这是一个。第二个，夫妻投靠就是深圳入户的时间满2年改成5年然后是老人随迁子女入深户的时间由8年改成15年，这一下子就少很多少很多。那么深圳市的一些学者研究专家说这个为什么要调整这个呢？主要的原因是因为这个人深圳的人口现在已经达到多少呢？深圳的人口已经达到了，看一下第7次人口普查，深圳人口是1756万，位列全国第6。那么过去10年，深圳常住人口增加超过了713万人，那么比2010年增长68%。那么无论是新增人口还是人口涨幅，都位列全国第1那么人口增加了，这些学者的说法就是教育资源、医疗资源，然后交通堵塞、房价高，所以呢就开始调整呢，收紧这个移民政策，那么控制人口增加。我这么看深圳之前基本上把调控房地产的所有的措施都做完了，基本上就是说一方面集中供地然后先是这个参考价，二手房参考价，然后是集中供地然后又是提高利率，房价控制不住，摁不下去怎么办呢？这个开始控制人口，深圳开始控制人口。控制人口是什么？釜底抽薪。深圳房价高企的原因是什么？深圳房价高企的原因有2个。第一个，深圳还是面积小深圳面积小，往深圳跑的人多，这是两头。
这是一件事情两面。你面积小，然后呢往这里面移入的人口又全中国最多，那你就房价贵呗，房价涨。那你要么你大规模的增加土地供应，你又增加不了。你看从集中供地的情况来看，也没有大幅增加住宅供地，那你只能减缓移入深圳的人口，这就是釜底抽薪。目标是什么？当然大方向跟什么有关系？跟深圳本身人口密集造成的这种公共服务的压力有关啊，公共服务压力有关。但是我觉得这个措施和前面提高这个利息的这个措施其实是同一个方向，目标都是深圳房价。这个措施真的有用，但是需要时间啊，远水解不了近渴，但是会对这个市场的心理产生影响。好吧，那我们完成任务啊，这么长的三条主题我们都讲完。好吧，那我们今天总结一下，第一个，拜登政府启动了这个武汉肺炎疫情的追责的行动啊，这是开始了啊，很多人问了很多次啊，现在可以知道开始了。这第一个，第二个，人民币汇率为什么屡创新高？原因是美元在贬值。第三个，深圳用釜底抽薪的办法来对付房价，就是开始限制啊，提高移民的门槛。好，那我们今天的主题就到这里，我们下面进入互动。进入互动之前，温馨提示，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啊。那么明谢买猪，谢谢 Jack Han， 谢谢。好，观点，美国情报机构应该有大量的间接证据，但是直接的关键证据可能还是已经被 CCP 销毁了。但是只要证据链确凿，应该还是能做有罪推论。CCP 对于疫情之初的掩盖和谎言，是丧失国际社会信任的最重要原因。我坚信国际社会一定会追责，不是不报，时间未到。不知道美国情报机构到底有多能，搞不清楚。但是我觉得他肯定不是啥都没有，肯定是有东西在手里啊，要不养这么多人干啥，对吗？而且你想想看，从去年到现在，武汉肺炎疫情这件事情一直在全世界关注的焦点。一个情报机构的负责人，这一点常识都没有吗？我觉得不可能吧，啊，应该是调动所有的资源在做这件事情，否则养它干啥？对吗？观点：中共将病毒传播世界是不用争论的事实，但世界一直避重就轻，一直只在起源的问题上围兜，真是怪异。起源是什么？起源是一切的根本啊！你只要知道起源在那里，那谁把它弄到全世界去，不就知道了吗？当然，起源是一切的根本啊！因为只要知道了起源在哪里，就比如说起源是武汉病毒研究所他们培养的病毒，那这个责任在谁？不就是不言自明了吗？没有兜圈，这是问题的根本啊！观点：新冠病毒和武汉病毒所有脱不了的干系，疫情恰好爆发在武汉，为什么不是广州、长沙、上海、北京？疫情爆发初期就由陈薇接管病毒所，欲盖弥彰。还有就是病毒不可能由蝙蝠直接传染给人，必须要有中间宿主才能完成变异，才能传播。观点：假设中国政府知道起源，那么有两种可能：一，
来源自然，二不是来源自然。一的情况下无需掩盖，无需推责给外界。二的情况下不敢让国内国外知道，不敢让外界知道怎么办？短期措施掩盖有疫情发生的真相，长期措施推责给国外。这件事情其实很简单，简单在哪里？就是说，如果中国政府真的是无辜的，或者翻过来讲，武汉病毒所真的是无辜的，打开门让大家看，有什么关系？反正是无辜的，省得你讲那么久，讲那么多话，对吗？所以这件事情，中国政府一再拖延到这个今年才让大家去，这已经说明问题。而且这个世界卫生组织去调查的这个溯源调查小组，跑到后面去变成不是了啊，不是溯源调查小组，你这什么情况？然后你这个当时的那个情况，基本上是3个武警加一个专家的架势，对吗？你这个为什么要这样子啊？情况今天看 CNN 探讨疫情起源，节目邀请了一个专家，看姓氏应该是华人，节目侧重讨论实验室泄露的可能性。专家还提到对 WHO 的不信任，之前的专家组不中立，有成员涉及到利益冲突，以及中国政府的掩盖行为。最后这位流行病专家还提到，我们要区分中国政府、中国人、亚裔，不要误伤。美国媒体们的学习能力真的很强，越来越多的观点与王老师更接近了。情绪，昨天看到一则新闻，名为1小时打疫苗60人护士手磨出血。文章通篇只讲医护人员的辛苦，却避而不谈为了达到接种指标，上层对医护人员的各种压榨。之前就有过报道，为了大面积核酸检测，市民和医护人员熬夜加班等等，感觉 CCP 向来就是通过塑造和描绘一部分人的勤劳和牺牲，来掩盖自己千疮百孔的制度，闭口不谈是谁让他们付出如此大的牺牲，用麻木的话语说着你的牺牲是一件伟大的事情。观点，拜登政府应该要解密所有有关疫情的报告和证据。这场疫情导致全世界死了350多万人，可谓本世纪最可怕的犯罪。解密不一定会解密吧？为什么？现在这件事情中美双方现在打着仗呢，怎么能解密呢？看需要吧，我觉得啊，在需要的时候，他肯定是一点一点放出来，他不可能一下子猪头倒豆子一下子全倒出去，那是不可能啊。情况躺平的不只是百姓，有些企业家也躺平。我认识的一个房地产老板在躺平，现在躺平怎么说呢？躺平其实是一种态度，而不仅仅是一种行为。这种态度是什么？态度就是消极的对待这个社会。就是说，其实我们每个人，我们在这个社会当中啊，我们都有一份社会责任，我们对这个社会要有认同，要有社会责任，就是要有担当。那么这个社会，我需要为这个社会做一些贡献，做一些东西的啊。躺平就是我怎么努力都没有用。当我发现我怎么努力都没有用的时候，我就不努力了。当然不是那个话，不是阿姨我不努力了，不是那个不努力。我不努力的就是我放弃，我不再被你利用了，就这个意思。所以首先它是什么？躺平首先是一种态度。情况，房价居高不下，上海的新楼盘看房要出示资产证明，没有买房实力，连看的资格都没有。阶级固化越来越严重，普通年轻人奋斗没有动力，内卷越来越严重。观点，补充一下上一集的内容，电子烟比烟卷更不健康，因为它把烟焦油提纯了，尼古丁含量更高，所以不觉得电子烟更健康，或者是更 fancy。OK，
当然，而且我认为电子烟欺骗性更大，就是说它会给大家一种感觉，好像那种会就是避免了一些问题，但其实它另外一些问题会更严重，所以电子烟特别要小心啊。还另外一个，我跟大家报告一下，今天上午我们的直播就是在结束前的，我估计大概是2分钟吧，网络断了，我们这个附近的整个的网络断掉，所以一直都在当时的情况就是没办法结束啊，就是因为我摁不下去那个按钮，结束的按钮，所以网络断了，网络断了就上一个视频看上去好像咔嚓就没了，原因是网络断了啊，没有别的原因，就这一个原因啊，所以跟大家报告一下，今天上午的网络中断，所以导致视频我完全不知道，我还在这里对着这个镜头讲了大概一两分钟，我才宣布结束的啊，是这样。观点：按照中共一向好大喜功的做事风格，如果真的清白，早开放给世卫组织调查，啪啪打西方的脸，而不是搞那些抗议胜利蒙蔽世卫组织调查组啊。情况：墨尔本刚刚宣布，今晚开始 lockdown 7天，印度变种病毒本地传播，现有23例阳性。OK。分享一下我的戒烟方法。读完亚伦卡尔的书啊，这本书的名字叫《这本书让你戒烟，能让你戒烟》，不需要意志力，不需要等特别的时间，也不需要替代品。我是8年烟龄，轻松戒烟，已经3年了，祝大家成功。他就推荐这本书啊，我在评论区也看到很多网友就是靠这本书实现戒烟。如果真的想戒烟，而自己又没有信心的网友，可以考虑一下买这本书来帮助你一起完成。就我觉得最重要的是结果，就重要的是用什么方法都没关系，关键是能够达到戒烟啊。提问：去年我老婆坚持把家里的资产大部分换成美元，并转移到了汇丰银行，而我是在欧洲买了房，打算今年通航了就去欧洲生活。我现在感觉亏得一塌糊涂，他却坚持是正确的，始终认为美元是最好的货币，我很矛盾，要不要劝说他把这些美元再换成欧元？那是这样的，如果你是在炒卖外汇，汇率的几个点的，就是3、5个点的上下，对你影响非常的大，因为你有杠杆啊，你的杠杆很大，所以呢，你就会输赢都很大，所以它的波动对你影响非常大。那么，如果你不是炒卖外汇，你只是做一些资金的安排，老实讲，你涨跌3、5个点影响大吗？影响并不太大，所以呢，你没有亏得一塌糊涂，没那么严重啊，没那么严重。所以，几个点汇率风险很正常，非常正常，不奇怪的事情。所以，而且你还没到最终的结果呢，你怎么知道呢？所以，炒外汇这件事情呢，其实是外汇市场是波动非常剧烈的市场。如果你真的在意汇率的风险或者汇率的这个损失的话，那你要跟得很贴才行啊，要跟得非常贴得非常紧才行。不是说我做一个判断啊，我们就做一个判断，然后就把它放在那里就算了，那是不行，那是不行啊！除非明天要用，今天去换，那是另外一个选择啊。所以汇率这件事情，绝对不能够刻舟求剑啊，很重要。观点：福奇不是一个见风使舵的人。在川普当总统时，福奇是唯一一个
不跟川普胡言乱语的人，我觉得就是，哈哈，你觉得不是？我觉得是啊，我觉得他是一个见风使舵的人。你把他的言论扒出来看看，你就知道他绝对是一个见风使舵的人。他看的那老大朝着哪个方向，他不直说，他很聪明。福奇是个非常聪明的人，他知道什么时候可以反着说，什么时候得顺着说。当你期望值很高的时候，他就反着说一下，把你期望值降一点。所以他所有的预测全是错的，夫妻所有的预测，我们把视频，你把视频挑出来看一下，夫妻所有的预测都是错的，所有的预测都是错的，夫妻的预测没有我准，你去看一下视频你就知道啊。所以他没有跟川普胡言乱语，他没有跟川普一起说，这是真的。为什么？他得干下去，川普只干4年，未必能连任。他这个事情看得很通的啊。分享电子烟，我曾经抽过，之后咳嗽了1个多月，去医院查，什么高端设备都用了，也查不出来什么问题。哪去了啊？后来花了1个月的时间慢慢自愈，前后足足2个月。我认为电子烟是人工的化学合成，太多无法代谢的物质，抽回卷烟又不再有过这样的现象，但仍然建议戒烟。OK， 好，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一个节目再见。再见之前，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做更好的自己。谢谢大家，谢谢。